这样吃才不会。不会长胖。我觉得它上面这个小汤圆真的巨好吃，6块钱一个。什么馅的？香蕉吧，好像是。一个香蕉，一个紫薯。香蕉味儿其实不会特别浓，主要是甜味儿，一整个在里面浓缩住，太酷了！烫啊，真的烫！好吃，这个有点烫，朋友们，好吃。这看起来就好吃啊！是有3种肉酱吗？鲜肉、鲜肉、牛肉啊。料给的还是挺满的。哇哦，这也太好玩了！第3家，朋友们，我们买的是这个蛋肉堡，它在那个星星梅花糕的隔壁。小吃一口，有点烫，很丰富，鸡蛋、肉饼，还有外面的酱，还有酥皮。牛肉的是8块钱，瘦肉的好像是6块。它和酱香饼的那个酱是一模一样的，要冻起来吃。太酷了！你不会把我拍的只有1.5米吧？你不是本来就只有1.5米吗？朋友们，净身高178啊，不要说矮。它这个外皮是一点点小酥，里面是一点点小嫩，吃起来绵绵软软、Q Q 弹弹。我们要一个藕粉，好，小份的就可以了。阿姨手肯定老有劲儿了。一碗要算蛮久，我脚圆筋了。谢谢。Hello。嗨。先录吧。没事。